詞語一，義賣，義賣。二，頓時，頓時。三，踴躍，踴躍。四，天真爛漫，天真爛漫。五，負責，負責。六，幹，幹。七，擁到，擁到。八，大大方方，大大方方。九，獲得，獲得。十，值得，值得。課文第一段。一天，逗號，媽媽聽完電話，逗號，高興地對我說：冒號，開引號，你的淑川表姨來了，逗號，快把那盒棒棒糖拿出來，逗號，她很喜歡吃呢，感嘆號，閂引號。我莫名其妙地看着媽媽，句號，怎麼？問號，都當表姨了，逗號，還吃棒棒糖，感嘆號。第二段。這時候，逗號，門被人扣得乒乒響，逗號，我趕緊跑去開門，句號。第三段，門一開，逗號，一個笨笨的小女孩跑了進來，句號，她大約3、4歲，逗號，紅撲撲的小臉蛋讓我想起了熟透的大蘋果，句號。一眨眼，逗號，小女孩就跑到了客廳中間，逗號，像小兔子般一跳一跳的，句號，跳着跳着，逗號，不小心絆了一下，逗號，差點摔倒，句號。我趕緊扶住她，逗號，說：冒號，開引號，小妹妹，逗號，當心點，感嘆號，閂引號。第四段，媽媽笑了，冒號，開引號，什麼小妹妹，逗號，她就是淑川表姨啊，感嘆號，閂引號。第五段，我以為媽媽跟我開玩笑，句號，這麼小的孩子，逗號，怎麼會是我表姨呢？感嘆號。第六段，媽媽見我不相信，逗號，笑着解釋，冒號，開引號，親戚間的稱呼不只要看年齡大小，逗號，還要看輩分，句號，淑川是我的表妹，逗號，比你大了一輩，逗號，按輩分排行，逗號，你得叫她表姨，句號，閂引號。第七段，原來是這樣，感嘆號，我用誇張的姿勢向笨女孩鞠了個躬，逗號，說：冒號，開引號，表姨好，感嘆號，閂引號，引得大家哈哈大笑起來，句號。第八段，小表姨不知道我們笑什麼，逗號，也跟着天真地笑起來，逗號，兩個深深的小酒窩在嘴角一跳一跳的，逗號，一雙彎彎的眼睛就像兩個小月亮，句號。第九段，好可愛的小表姨啊，
感嘆號。